MyFM 谢家健，你好，谢谢台湾岳阳声音特辑。想知道谢家健在那里遇见什么趣事吗？黄子佼大哥他就是讲话很 nice， 然后他也一直在现场帮我加油。MyFM 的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黄子佼啊。今天呢，很荣幸的第一次看到这个谢家健啊。从10月10号开始到10月14号下午3点播出，10月15号星期六晚上8点完整重播。文字报道请参阅 ePop 杂志。MyFM。